不得不说，狗子多少是有些怕猫咪的。小猫咪占了狗窝，这一只小狗体型非常小，直接不敢贸然上前，只敢咬着狗窝，拖着猫咪在上面走。猫咪一脸享受。小狗子用尽力气后，小爪子不断的比划着，好像在说：“你能不能友好的走开呢？”猫咪占了狗子上楼的台阶，明明旁边还有很大的空，狗子就是不敢在猫咪前走过。不得不说，狗子真是胆小。体型大的狗子也不例外，狗子不断挑衅着猫咪，还以为这一只狗子不一样呢。不料，狗子在猫咪面前招惹后，突然四仰八叉的躺在了猫咪的面前，露出自己柔软的肚皮。这一幕太搞笑了。狗子为什么害怕猫咪呢？在这边，哈士奇刚刚在狗洞钻出来，猫咪守在洞口，嘣嘣就是两爪子，以拆家铸成的二哈只能耐受着。怪不得有人说，猫咪还是老虎的师傅呢。狗子正在睡觉，在旁边的小猫咪狂扇狗子的脑袋，狗子瞬间就懵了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猫咪毫无畏惧的继续下手，好像在说：“我睡得好好的，谁让你打呼噜呢？都把我吵醒了，打你2巴掌都是轻的。”